再来看桃园的滨镇有中心传出虐待的事件，有一个妈妈伫网络破文指控讲，伊11个月大的囡仔，互教保人员拍尻川，佮摔来摔去，囡仔的骹拢乌青咯，冇甲病院的诊断证明书佮报案的资料拢抛出来。社会局是表示讲，已经启动专案小组来进行调查。 桃园有一个妈妈伫社群网站大文指控滨镇某一个托婴中心暴力虐待红婴仔，详细写明红婴仔入托时间、受伤的情形甲日期，我那有附病院的诊断证明书，也甲提出告诉的报案单。我们目前就是完全配合社会局还有司法机关的调查，我们会如实的去提供教室的监控画面，然后坦诚以对。 二是托婴中心正常营运中心的人员表示，已经甲互人指控的教保员调离现职，搁请伊立即接受调查。当事人的家属证据证明，提出调役监视器的画面，看到11个月的囡仔真惊兄妹伫壁角，互教保人员扭起来担伫个毯仔顶，卡袂着就红色线尻川，也是抱起来摔，即马连困都无法度，领困都会着青惊。伊看到真正心肝真毋甘。 有关平镇区某私立托婴中心疑似发生不当照顾事件，本局于8月23日接获通报后，于第一时间到现场稽查，并将事发时的监视录影画面先行调阅。社会局表示，已经启动专案小组，除了甲代志发生迄个时阵的影片，原来会调阅托婴中心30天前的画面，来查清楚是毋是还有其他的儿童，还是其他的托育人员有好亲像不当照顾的事件，来做违反儿少法，原来依照法规来处罚。记者综合报道。